韩媒报道，台湾防务部门正在推动潜艇自造，预计在2024年建成第一艘原型潜艇。测评完毕后，投入海军作战序列之中。12月22号，台湾海军参谋长蒋正国表示，台海军唯一操作潜艇的单位256战队已经有官兵投入接舰训练。然而，有台媒在第二天就爆出，民进党当局向土耳其购买鱼雷诱饵案存在弊案，预付款打水漂。据岛内民代透露，这项合约由台湾智鸿科技公司任中介角色，台船与智鸿科技签约，包括要取得土耳其 A.Selson 防务公司的鱼雷诱饵与相关雷达。原本台船、智鸿、A.Selson 防务公司三方约定，要在今年4月16号取得土耳其政府的输出许可，但迄今仍没下文，明显违约。台船虽然要求解约和退回200多万美元的预付款，但是 A.Selson 仅回复正与土耳其政府高层开展会谈，不愿退回已经到手的款项。岛内有声音质疑，台湾一直以来主要跟美国购买装备，潜艇制造方面此前传出是采用美国洛马公司的战斗系统，声纳则是采用美国 L3公司的系统。而鱼雷诱饵却没选择美国公司，而是土耳其公司。在事实真相尚未厘清前，只能说黑幕重重。像这次呢，这个中国台湾地区它青睐的这个土耳其，像这个土耳其阿塞尔桑公司它是号称是搞这些非常精密的水声对抗的这个器材，但是呢，它这些公司生产的这种东西或者研制的这些东西，它的核心部件可能还是来源于西方，尤其是来源于欧洲美国等等等等。所以说，像土耳其这些公司，它实际上还是在做一个二道贩子。值得指出的是，岛内舆论对这一事件反应如此大，也是有原因的。长期以来，台军备采购中发生弊案不少，最著名的就是上世纪90年代与法国爆出的拉法叶舰军购弊案，有4亿美元以佣金的方式流向了时任台湾军政高层人士，还导致台湾海军总部武获士军官尹清峰上校在收集证据揭弊过程中引来杀身之祸。除尹清峰外，法国方面也传出有6个与此案有关的人员离奇死亡。后来，岛内又接连爆出装甲车军购弊案、纵容造船厂骗贷弊案等。民进党当局将潜艇制造所需的技术分成了红、黄、绿3个等级。绿区是台湾可以自行掌握的技术，大约只占建造潜艇所需技术的10%。黄区是目前没有，但是只要努力一下，有希望成功掌握的技术。红区则是没有研制能力，必须向外引进援助的技术。事实上，潜艇用的鱼雷诱饵和雷达并不是潜艇的核心技术装备。这些产品的技术含量呢，应该说是中等水平的。对于潜艇而言呢，比如说声纳系统，包括用的攻击武器，包括推进系统才是核心装置，而这些非核心装置台湾都要外购，就是说明它在潜艇的技术储备上实际上是非常薄弱的。国民党籍民代马文君则质疑，台军方多次宣称潜艇制造的所有红区装备输出许可均已到手，这明显在说谎。潜艇制造不可能如期完成。像这样子被骗了以后，甚至可能造成有相关的弊端，这个都是会对整个潜舰的建造，我相信它的期程不可能如期完成。花掉这么多的预算，然后它的进展又说可以如期，我们实在怀疑到底谁在说谎。有评论指出，台湾潜艇自造不如说是来料组装、拼装，即便最终被造出来，民进党当局也会闹出高价造差艇的笑话。台湾自建潜艇的单艘的造价，已经比普通的国际上流行的常规潜艇的报价高出了好几倍，甚至好几倍可能都说的乐观了，有的说可能要高出6、7倍，甚至接近10倍。那这样的价格获取一个技术性能得不到保障的潜艇，对于台湾的军购而言呢，或者说这个军工项目而言，应该说是一个很滑稽的事情。台当局于1973年8月1号正式组建潜艇部队，也就是256战队。
1974年1月和4月，台湾海军潜艇部队装备了美国提供的2艘2手潜艇海狮号和海豹号，又先后于1987年和1988年从荷兰购回了海龙号和海虎号2艘海龙级潜艇。直到现在，台湾海军的现役潜艇也只有这4艘老爷艇。来自美国的海狮号、海豹号已经年过70，是全球仍在使用的潜艇中年纪最大，早已经不再出海，只能在港口作为训练艇。因此，台海军目前唯一具备作战能力的水下力量是来自荷兰的服役超过30年的海龙号、海虎号。不过，这2艘潜艇实际上是荷兰花台湾钱做试验的产品，一些不成熟的设备和设想非常大胆地用在上面，从一开始就既不完善也不安全。